这本书有着令人瞩目的成就，它不仅被美国无数学校列为必读书目，更是美国图书馆借阅率最高的作品，曾荣获普利策奖，被翻译成40多种语言，在全球销售数千万册。时代周刊将其评选为100佳小说之一，改编的同名电影更是斩获了奥斯卡最佳男主角和最佳编剧等重要奖项。就连奥巴马也曾公开推荐过这部经典，称其为他们家最喜爱的读。那么，究竟是什么样的故事能够让这本书在时光的洗礼中历久弥新，至今仍然深深打动着读者的心呢？当我最初看到这本书的介绍时，还以为会是一部悬疑小说，因为简介中提到几个孩子平静的生活被2桩冤案彻底打破。然而读完之后才发现，如果用电影来分类的话，这其实是一部非常精彩的剧情片，而且是那种渐入佳境、越来越引人入胜的类型。改编的电影诞生于60年代，所以让我们一起走进那个黑白分明的世界，感受那个时代的故事。故事的背景设定在上世纪30年代美国大萧条时期，地点是南方一个宁静的小镇。我们的主角是几个天真烂漫的孩子，刚要上小学的女孩思思，比她大4岁的哥哥阿杰。他们的母亲很早就离世了，父亲阿迪克斯是当地一名德高望重的律师，家中还有一位黑人帮工波尼，他不仅照顾着2个孩子的日常起居，更像家人一样关爱着他们。每到夏天，邻居家的侄子小迪都会来这里度过暑假，3个孩子聚在一起，总是能想出各种有趣的冒险计划。这个夏天，他们把目标锁定在了镇上人人皆知的神秘人物拉德利家的怪人身上。关于这个怪人，小镇上流传着各种令人毛骨悚然的传说。据说他在客厅做剪贴的时候，突然用剪刀刺进了父亲的腿，然后若无其事地拔出来继续剪报纸。他的父亲拒绝将他送往精神病院，于是他被关进了政府大楼的地下室，后来又被送回家中由哥哥照看，从此几十年足不出户。人们还传说他生吃松鼠，手上总是血迹斑斑，整天流着口水。这样一个诡异恐怖的形象，对于好奇心旺盛的孩子们来说，实在太具有吸引力了。几个孩子策划要给怪人写一封信，想把他引出来，看看他到底长什么模样。但这个计划被父亲阿迪克斯发现并制止了。阿迪克斯严肃地告诫他们不要再去骚扰那个人。然而不死心的孩子们趁着夜色想要偷偷溜进怪人家里一探究竟，结果被怪人的哥哥发现，误以为是小偷，对着天空开了一枪示警。孩子们吓得魂飞魄散，在黑夜中疯狂逃跑。阿杰的裤子被铁丝网挂住，只能弃裤而逃。被父亲发现后，他们编造了在玩脱衣扑克的谎言，才蒙混过关。令人意外的是，当阿杰半夜独自回去取裤子时，发现裤子已经被叠得整整齐齐，破损的地方也被细心缝补好了。这时候，阿杰似乎已经隐约感觉到了什么，但他并没有说出来。随着新学期的开始，生活又回到了正常的轨道。思思邀请班上一个贫困的同学沃沃到家里吃饭，因为那个孩子没有带午餐。在餐桌上，沃沃拼命往自己的菜里倒糖浆，思思看不下去，就问他在搞什么鬼，结果被波妮叫到厨房教育了一顿。波妮语重心长地告诉思思，每个人的生活习惯都不同，不能当面指出来让客人难堪。他说，虽然他们家的条件可能比别人好一些，但如果因此就给人难堪，那就一文不值了。被训斥后的思思很没面子，一时生气就要父亲解雇波妮，但阿迪克斯坚决拒绝了，因为波妮是这个家庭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他从小带大2个孩子，教思思认字，用真诚的爱教育着他们。第2天，波妮特意为思思做了她最爱吃的油炸玉米饼。小孩子哪有隔夜的仇恨，思思早就忘记了昨天的不快，开心的不得了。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兄妹俩有了一个意外的发现。有一天放学后，思思在怪人家门前一棵大树的树洞里发现了2片口香糖。起初他们以为是哪个孩子把那里当成了藏宝地，于是每次经过都会把里面的东西据为己有。有时候是2枚硬币，后来还出现过讲台、怀表，甚至还有2个用香皂刻成的小人，一男一女。兄妹俩再迟钝也明白了，这不是别人在藏东西，而是有人在特意送礼物给他们。于是他们写了一封感谢信，准备放进树洞。但还没等放进去，树洞就被怪人的哥哥用水泥填上了，理由是说树要死了。阿杰问父亲这棵树是不是真的要死了，父亲却说这棵树很健康。2个孩子为失去了与这位神秘朋友的联系而感到难过。转眼到了冬天的一个晚上，熟睡中的思思突然被父亲叫醒，全家人被带到屋外，原来邻居家的房子着火了，火势还殃及到了他们家。阿迪克斯让阿杰带着思思到怪人家门前等候，因为那里相对安全。
小镇上的人们都倾巢出动帮忙救火，直到天快亮时，火灾才被扑灭。当思思接过父亲递来的热巧克力时，才发现自己肩膀上不知什么时候多了一条羊毛毯子。波妮说这不是他们家的毯子。这时候聪明的阿杰恍然大悟，他知道是谁缝补了他的裤子，也知道是谁给思思披上了毯子，更知道树洞里的礼物是谁送的。他感到深深的愧疚，把所有的秘密都告诉了父亲。原来那个被传说的如洪水猛兽般可怕的怪人拉德利，那个被他们调笑戏弄的对象，根本不是什么满手鲜血的恶人，而是一个默默关心着他们的善良人。思思那时还对这一切似懂非懂，但有一点他认为自己明白得很清楚，那就是绝不允许任何人侮辱自己的父亲。于是他在学校里和同学打架了，因为对方说他爸爸替黑人辩护。他其实并不明白这意味着什么，只是觉得对方的语气明显在贬低爸爸，所以就出手了。在那个年代，特别是美国南部，种族歧视问题仍然非常严重。一个白人律师为黑人当辩护律师，简直就像是在为众人眼中的罪犯辩护一样，令人不齿。听闻思思打架的事情后，阿迪克斯对孩子非常坦诚，承认自己确实成为了黑人汤姆的辩护律师。他认为，如果自己不这么做，就没有资格教导思思和阿杰如何做人，因为这是一件正确的事情。思思问他们会不会赢，阿迪克斯实话实说，没戏。思思不解地问，那为什么还要做这件事呢？阿迪克斯回答说，总不能因为过去这100年我们一败涂地，就放弃争取胜利吧。这句话让思思心中萌生了一种高贵的情感，但大环境是难以改变的，他们一家注定要为这件事遭遇更多的磨难与蔑视。小镇上有一个生病的孤独老太婆杜太太，每次阿杰路过她家时，她总是坐在门廊上说一些难听的话。阿迪克斯总是安慰儿子说她是个生病的老太太，不要太在意，只要昂首挺胸，拿出绅士风度走过去就好。但这一天，杜太太轻而易举地击中了阿杰的要害。她说阿杰的父亲为那些黑人和人渣打官司，他自己也好不到哪里去。阿杰气得满脸通红，把父亲的教导抛到九霄云外，一口气把杜太太院子里的山茶花全都打断了。阿迪克斯知道后，让阿杰去向杜太太道歉。阿杰虽然心中并无歉意，但出于对父亲的尊重，还是照做了。杜太太要求阿杰每天下午放学后都要去给他念书，要持续整整1个月。阿迪克斯同意了这个要求。于是阿杰每天都拉着妹妹去给杜太太朗读《艾凡赫》，这是英国作家沃尔特·斯科特创作的长篇历史小说。思思坐在旁边观察着杜太太，觉得她长得很可怕，嘴里总是流口水，还老是吐痰。听书的时候不是在挑刺，就是在抽搐。2个孩子就这样坚持着，风雨无阻的来给老太太念书，终于熬到了约定的最后一天。1个多月后的一天晚上，阿迪克斯接到电话，去了杜太太家。回来后告诉2个孩子，杜太太去世了。这时阿迪克斯才把所有的真相说了出来，杜太太因为生病需要依靠吗啡止痛，已经成瘾了。几个月前，他知道自己时日不多，找阿迪克斯立了遗嘱，说自己要干干净净、清醒地离开这个世界，不欠任何人，也不依赖任何人。他决心要在离开人世之前戒掉吗啡，让阿杰去给他念书，并不是为了惩罚他，只是为了在毒瘾发作时稍微分散一点注意力罢了。阿迪克斯把杜太太留给阿杰的礼物递过去，那是一朵洁白晶莹的山茶花。阿迪克斯告诉阿杰，杜太太虽然脾气不好，但却是一位了不起的尊贵女士。阿杰不解地说，他说了父亲那么多坏话。阿迪克斯解释道，他对很多事情都有自己的看法，只不过观点和他不同罢了。他想让阿杰从杜太太身上学到什么是真正的勇敢，勇敢就是在还没开始的时候就知道自己注定会输，但依然义无反顾地去做，而且不管发生什么都要坚持到底。在阿迪克斯看来，杜太太是他见过的最勇敢的人。时间一天天过去，黑人汤姆的案子也即将开审。思思跟随波妮去黑人教堂时，终于知道了这是一起什么样的案件。村里的老鲍勃状告汤姆强奸了自己的女儿。思思不懂什么是强奸，就问波妮，波妮让他去问父亲。阿迪克斯一如既往的坦诚告诉他，强奸是指女性在暴力胁迫下非自愿发生性关系。最近他一直在忙这个案子，经常很晚才回家。有一晚将近10点，阿迪克斯仍然没有回来，阿杰有种不祥的预感，于是带着思思和小迪去父亲工作的地方找他。办公室里没有人，孩子们猜测他可能在监狱，因为黑人汤姆就被关押在那里。果然他们猜对了，来到监狱，看到安然无恙的父亲，正准备回家时，突然看到4辆汽车停在了监狱门前，
一群体格结实的男人走出来，冲到阿迪克斯面前，要他把汤姆交出来，明显来者不善。思思想也不想就冲了出去，对面一个壮汉直接揪住了阿杰的衣领，思思那股初生牛犊不怕虎的劲头上来了，一脚踢了过去。双方暂时陷入僵局。这时，思思突然从人群中认出一张熟脸，就是之前被他请到家里吃饭的同学沃沃的父亲。阿迪克斯曾在一些法律事务上帮助过他，于是思思开始拼命跟他聊沃沃的事情，说他们是同学，沃沃学习很不错，还邀请他到家里吃过午饭，让他代为问好。沃沃的父亲在思思毫不畏惧的单方面闲聊中，在孩子天真纯粹的话语里，想起了自己曾经受过阿迪克斯的恩惠，于是带着一群人撤走了。一场生死浩劫就此化解。思思本以为父亲会训斥他们一顿，但他没有，只是伸出手轻抚了一下阿杰的头发，那是他表达亲昵的动作。终于到了案子开审的日子，几乎全村的人都去旁听这场万众瞩目的审判。思思、阿杰和小迪也偷偷溜了进去。直到这一天，他们才知道，阿迪克斯其实是法庭指定的律师，也就是说，他本可以在很多场合用这个理由为自己辩解，说自己是迫不得已。但他从来没有这样说过，从来没有一次。他只是尽心尽力地像对待每一个当事人那样为汤姆辩护，因为他坚信在法律面前，在法庭之上，人人平等。开庭后，老鲍勃声称汤姆强奸并殴打了自己19岁的女儿玛拉。在阿迪克斯的询问下，一个不愿工作、靠救济金过活的父亲和一个被关在家里深感寂寞的女孩的形象清晰地呈现在法庭上。阿迪克斯证明了殴打玛拉的人是个左撇子，而左手有残疾的汤姆根本不可能做到这一点。汤姆在法庭上说出了真相，马拉以找他帮忙为借口将他骗进屋内，然后亲吻了他。他在慌乱中逃走，什么都没有发生。事情的真相一目了然，是白人女子勾引已婚的黑人男子，被回家的左撇子父亲发现后狠揍一顿，然后倒打一耙，诬陷是对方强奸。即使连孩子都能看出来，除了漏洞百出的证词，他们没有任何可以证明汤姆犯罪的证据。即使如此，几个小时后，陪审团的裁决依然是有罪。汤姆因强奸罪被判处死刑。这一切让几个孩子感到难以置信，这也是他们第一次深刻地感受到世界原来是这个样子。当裁决宣布时，旁边的黑人们纷纷起立。黑人牧师对思思说：“思思小姐，站起来，你父亲就要走过来了。”虽然官司败了，但阿迪克斯仍然赢得了人们的尊敬。审判结束后，小迪绝望地说：“他长大要去当小丑。”因为在这个世界上，除了冲着人们大笑以外，他对他们无可奈何。孩子们提醒他，小丑是被别人笑的。小迪说，那他就当一种新型小丑，站在场地中间，冲那些观众大笑。面对这一切，阿杰哭了。他说，这不公平，他们怎么能这样做？事实这么明显，他们没有任何证据，为什么还会判定有罪呢？阿迪克斯说，是的，这不公平。但这种事他们以前做过，今天晚上又做了，将来还会再做。而且他们这么做的时候，似乎只有孩子会哭泣，在阿迪克斯的脸上露出了无法掩饰的疲倦。第二天，阿迪克斯就遭到了来自老鲍勃的威胁。老鲍勃在路上拦住他，朝他脸上吐口水，扬言说就算搭上下半辈子也不会放过他。但阿迪克斯仍然没有放弃，他告诉汤姆他们还可以上诉。可惜汤姆没能等到那一天，也许他厌倦了这个黑白颠倒的世界。不久后，消息传来，汤姆在被关押期间狂喊乱叫着，冲向栅栏想要逃跑，于是被开枪打死了，身上有17处弹孔。汤姆就这样背负着不属于自己的罪名离开了人世。时间似乎能让一切平息下来，到了10月底，生活又回到了熟悉的轨道。万圣节那天，思思在一出舞台剧中扮演火腿，晚上阿杰领着她回家。夜很深，没有月亮，思思穿着巨大的演出服装，走得很笨拙。身后传来了跟踪的脚步声，有人正向他们冲来。阿杰高声尖叫着让思思快跑，在一片混乱中，两人摔倒在地，搏斗声、踢打声在旁边响起。思思根本不清楚发生了什么，等他回过神来，就看到有个人抱起了受伤的阿杰往家里跑去。阿迪克斯报了警，叫了医生，所有人都惊魂未定。幸好阿杰只是受了点伤，并无大碍。不久，从事发地点勘察回来的警长带来了消息，是老鲍勃，他死了。原来一直对阿迪克斯耿耿于怀的老鲍勃，在深夜遇见阿杰和思思时，借着酒意想要报复，不料有人出手相救，在混乱搏斗中刺死了老鲍勃。那个救了他们的人把阿杰送回了家，此刻正靠墙站着。他有着一双苍白的手，没有被阳光沐浴过的病态的手，脸上露出了羞怯的笑容。
思思认出了他，他满含泪水的跟他打招呼：“你好，怪人。”这是思思第一次见到怪人拉德利，正是他不顾一切的冲出来救了兄妹俩。警长明智的说：“我认定老鲍勃是自己倒在刀口上毙命的。为了不让隐居了大半辈子的怪人被迫承受所有人的目光注视，他们很默契的选择将这件事大事化小，小事化了。”思思牵着怪人去看了昏睡中的阿杰，怪人温柔又羞怯地抚摸了一下阿杰的头发。随后，思思挽起怪人的手臂，送他回了家，那也是思思见他的最后一面。送走怪人后，思思回到阿杰的房里，父亲正坐在那里给阿杰读一本书。思思让父亲念给自己听，但他很快就困了。迷迷糊糊中，他坚持说自己听懂了一切，说书里的那个人其实非常善良。在即将入睡的那一刻，他听到父亲轻声说道：“思思，大多数人都是善良的，等你最终了解他们之后，就会发现这一点。”说完了故事，你肯定会有疑问，这和杀死一只知更鸟这个书名到底有什么关系呢？书中有这样一个细节：某个圣诞节，阿迪克斯送给阿杰和思思两杆气枪。他自己虽然是个神枪手，但却不愿意教两个孩子射击，还告诉他们要记住一点：杀死一只知更鸟就是犯罪。思思不解，去问邻居莫迪小姐为什么。莫迪小姐说，知更鸟只是哼唱美妙的音乐供人们欣赏，它什么坏事也不做，不吃院子里的花果蔬菜，也不在谷仓里筑巢做窝，只是唱歌给人听，所以杀死它就是犯罪。这个比喻就是整本书价值观的体现。看完这本书，有人评论说好想嫁给阿迪克斯，可见这个角色身上所展现的那种品质，放到今天依然是闪闪发光的。他不是残傲无，不怨天尤人，谦逊善良，勇敢正直，简直就是完美的化身。这本书之所以能触动那么多人这么多年，可能就是因为这些品质是我们内心深深向往的。即使时代变迁，这些内核依然不变。最让我感动的是阿迪克斯身上那种从容的气质，处事不惊，张弛有度。我觉得他的从容来自于他的宽容，他会不带偏见的去看待自己以外的世界。汤姆的冤案似乎只是历史长河中特定时间点的遗憾，但仔细想想，偏见这个东西其实从来没有消失过。思思曾经困惑地问过阿杰一个问题：为什么他们的老师盖茨小姐在课堂上义正言辞地谴责希特勒对待犹太人的恶劣行为，说纳粹是独裁者，而美国是人人平等的民主国家，转过头却能在汤姆的法庭外说是该给这些黑人一点教训了，真不知天高地厚。一个那么痛恨希特勒的人，痛恨那些有恶毒想法的人，怎么转过脸来就对自己的同胞如此恶毒呢？思思不明白，这就是双重标准，是偏见，是不宽容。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有盲区，我们总是习惯站在自己固有的立场上去看待一切，然后妄下判断。但阿迪克斯不是这样的，他在心灵和思想上的视野要宽阔得多，他特别愿意去理解别人。他告诉孩子们，你永远也不可能真正了解一个人，除非你穿上他的鞋子，站在他的角度考虑问题。他自己就是时时刻刻这么做的。他理解孩子的好奇心，从不回避他们的问题，一直用最坦诚的态度对待他们。他理解老鲍勃对自己的怨恨，因为他在法庭上摧毁了对方的名誉，所以他不会因为对方朝自己吐口水就仇恨他。他也理解杜太太的观念与自己不同，但仍不影响他欣赏并赞扬她的勇气，希望自己的儿子向他学习。他更理解这个世道的不公，明知道为黑人争取正义必定要面对重重磨难，但他从不放弃做正确的事，因为他内心深处有着坚定的信念，人的良心绝对不能从众。所以在他看来，去尝试理解对方是一件理所应当的事，哪怕他不认可对方的想法。这不就是那种和而不同的君子精神吗？多么文明，多么和谐，多么令人向往。在阿迪克斯身上，你能感受到无限的力量。要我说，我不想嫁给阿迪克斯，我想成为阿迪克斯，因为我想做一个好人。这本书告诉我们，真正的勇敢不是手里拿着枪，而是在明知道会失败的情况下，仍然去做正确的事情，并且坚持到底。正如书中所说，大多数人都是善良的，当你最终了解他们之后，就会发现这一点。也许这就是这本经典作品能够穿越时空、历久弥新的原因所在。